万海安要是真的判错了，我将万劫不复。我觉得这次东平政法系统的大地震是免不了的。这次专案组来势汹汹，不像是只走个过场，敷衍了事。你的意思是，这不只是阵风？每次风来的时候，不都是天昏地暗？所有人都认为要改天换地了，结果呢，东平还是原来的那个东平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主动找专案组说明情况，还是检举揭发？这有些人啊，一有风吹草动，就胡乱的检举揭发呀。你跟我说道说道，哥，你揣着3本护照还都是假的，你这要去哪儿啊？哎呀，洪亮，哥错了，犯错误了。作为一个公职人员，我不应该去买假护照。我确实错了，违规。我也不瞒你，我想去趟香港，给孩子上个保险。你像这种事儿跟组织说，他不会批我。再说这个事儿我也不能跟别人讲。哎呀，但是今天这个事儿说起来，我真的谢谢你呢。如果要不是你拦着，我就是错上加错呀，我这个错误就犯大了。不用谢，咱俩扯平了。嗨，我相信孙局，你一定也明白，说我们今天请你来，肯定不是说就因为这3本护照，或者说你想私自出境这个事儿。前2天呢，有这么一个人，哎，就坐在你现在这个位置上，啊，他指认你了。他呢，你应该很熟悉，是你的老部下，他叫江红军。啊，你不用再说了。他咬我了，是吧？这么说吧，你们要是没有真凭实据，你们也不会抓他。如果他不咬我，你们也不会把我请到这里来。但是，我想问你啊，洪亮，你觉得哥是这种人吗？老领导把我一路提拔到今天的这个位置，多不容易啊！别人不知道我的为人，你还不知道吗？哎呀，当领导的总是领先一步啊！老书记，对不起，让您久等了。嘿嘿，好在早到晚到，不差事儿，我们还能在一起看风景啊！老书记，当年东平一别，到现在咱们有多少年没见了
10多年了吧？我们都老了。我是老了，但您看上去还是风采不减当年呢。当年我还以为我们从此就各行其道，老死不相往来了。山不转水转，这说明什么？啊，老书记，说明啊，咱们这是有缘分的。可是不管怎么转，猫还是猫，树还是树啊。李总啊，人老了就要服老，一代人自有一代人的活法。我今天接到了专案组的通知，明天要去接受约谈，要谈东平的黑社会到底是谁，保护伞又是谁？你媳妇儿帮人抢了矿，那案子是你办的，你跟你媳妇就是工具人，你俩加一起还人家保护伞呢。你完全可以大胆猜测，但是我请你，我拜托你小心求证。如果你没有证据，你不能让我自证清白，是不是？我给你证据那天，我还要向你展示一份逮捕证啊！你隐瞒什么呢？你估计什么呢？儿子，问你个问题。假如你班上你特别好的几个朋友，偷偷的溜进了老师的办公室，看了你们考卷的题目，当然这事儿你没参与啊，但是呢，给你画了一个范围，告诉了你几道重要的考题，你也因此拿了高分。那事后你知道了，你会告诉老师吗？那肯定告老师啊，这得告老师。那你因为这几道题拿了高分啊？那我又没看那卷子，我又没干别的坏事，那肯定告老师。那你就不怕你那朋友们觉得你是在背叛他们？我这是为了他们好，你和刘主任不就经常这么教育我吗？可大家都知道你们是好朋友，老师也知道。你要是说了，你就不怕老师觉得你们是同伙？那我要不说，老师后来自己知道这事儿，那我不更说不清楚吗？省委政法委派来的专案组，想必大家都已经知道了。为什么来的，知道吗？就在这个会议室，就是我们这些人
3年来，我们开了无数次的会，为了万海案，这才刚判，省里就来人了。先是查出张文静案不成立，接着万海案又出了问题。每次开会问你们啊，都说没问题，那没问题，现在怎么出了这么大的问题？后边会不会还有问题？还有什么问题？那诸位，你们谁能告诉我？接到省政法委的通知后，我已经向建宁书记做了汇报。接下来可能会有一些同志要接受专案组的调查问话。我希望我们的同志要提高站位，敞开心扉，同时安排好本单位、本系统的配合工作。孙飞和江红军被带走几天了？报告兰书记，已经带走3天了。我们这边已经安排市局政治部主任去分局临时主持工作。3天了，那应该被砸实了。你作为案件侦查机关主要负责人，你本人要亲自阅卷，细细过一遍侦查内卷，把所有的疑难问题梳理出来，我要看。好，要快。我知道。你们2家也一样啊，院领导要亲自阅卷，找出问题点报给我，咱们要做好内功，争取自己的问题自己查出来，力争主动就是最好的配合。这几天我们都随时通报情况，我的手机24小时开机。最后我再说一句，你们公安局对乔振兴这个案子已经定性为自杀，您还要再次研究这个轨迹图，您的目的和意图是什么呢？东平是个小城市，人际关系复杂，盘根错节的。这东平市不是一天建起来的，东平司法体系也不是一天建起来的。每一个同志进入这个体系，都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。东平市面上的所有的案子，一桩桩一件件都那么清白，恐怕也不可能。但是有一点我可以保证你，我们没有诚心或故意的做错任何一桩案件，这一点我用人格保证。程大律师，我陈总，我哥，3年前你们咋跟我说的啊？你们说我去告，告完了集散中心归我，啥事儿没有，零成本，是不是？现在是零成本吗？啊？专案组都已经来了，抓人了，你还能折腾吗？孙飞抓了吧？啊？江红军抓了吧？李仁俊，
被叫进去谈话了，知道不？还不知道呢哈！我告诉你们，李仁俊叫你谈话了，下一个是谁？是谁？老谢呀，姓谢的要进去了呢！你们咋？大哥，你不有本事吗？你不是说你通天吗？你倒是通个天给我看看呀！你告诉我，专案组啥时候走？啥时候走？哪天走？王总，我知道你心里憋屈，不踏实。这样，你要觉得没问题呢，我找人带你出去住一段时间，等事情过去以后再回来，可以吗？大哥，你啥意思呀？你让我现在好啊？让我躲2天，还是说这辈子都别回来了？那你跟我说个天数，我躲几天我可以回来？不会我回来的时候连那8条铁轨都不是我的了啊？万海岸要是翻了，谁能替我说话？那我今天把话撂下，陈总，我哪也不走，我就搁这儿待着。陈总，你不牛，本事大吗？你帮我呀！你把我。王总，你逼我呢？我说了，咱们是一条船上的人呢，咱一块想办法呢。算什么德行啊，这人！我散德行。陈正龙，我今天就散德行给你看看了。望海，我告诉他，伪证我做的，那铁轨是我想要的，是吧？行，我真要进去了，我告诉你们，我把你们全撂了。我就说你们是背后的主使，现在一脚把我蹬河里去，你们船天往前开啊！操！妈的！哎，兄弟，干啥你？半天他妈没他妈搭理你就完事儿了。怎么的？我有情人，我不能说一下吗？我不知道你他妈没事儿吗？不是他妈想办法吗？哎，熊哥，冷静点，冷静点。你他妈想死啊你！坐。小气。嗨，黄总，熊哥多喝了2杯，没事啊，真没事，不至于啊。其实，作为一名政法干警，我心里很清楚。首先要做的就是诚实坦白。给你个自首的机会，我可以陪你一起去，把事情说清楚。我说你媳妇儿是被陈正龙逼的，我是去诬告的，你办的案子一点毛病都没有。如果连诚实和坦白都做不到，那法律的公平正义又从何说起呢？我们的检察工作要真正履行好监督职能，同时还要有刀刃向内的勇气。可是，太难了。有几个人又能做到真正的诚实和坦白呢？我现在随便抓一个小孩过来，他都会觉得这事儿就是你干的。眼看事情败露了，你不得不杀他灭口。
能不能不走来走去？你把我血压都走高了。不是他们问东问西，我在这推三阻四，你真觉得对组织不忠诚、不老实，这样好吗？那他们问你什么了？你这么忐忑？他就问。行，你别说，你这说出来，我又变成打探案情了。我跟你说过，李健，这次这风不小啊。我劝你还是积极配合专案组的调查。以前有些时候是走走形式，这次不一样了。人家这次是从根儿上跑啊。秦风向我汇报，洪亮在查131案。就是我跟洪亮还有老乔第一次独立办案那个案子。这洪亮是什么人？省11部的，把13年前的案子翻出来，他要干什么？算总账？算10几年东平的总账？任静啊，官儿做得越大，责任越大，小心是对的。乡亲们，听我说，元力集团抢我们土地，占我们家园。今天我们讨要说法，他们不跟我们谈，说明什么？他们心虚。今天我们必须要个说法，还我们家园，还我们家园，还土地。哎呀，老洪，你去管什么用啊？我只去看看。哎呀，你慢着点儿。哎呀，知道了。骑慢点儿。你怎么带头在这儿闹事啊？不是闹事，我们的伸张正义。洪老师，你可算来了，快给大伙解释解释，咱们之前不是说好的吗？说好了的，大家听见了吗？好了，大家有所不知啊，人家天龙集团给我们的补偿款比元力集团多，那为啥我们村的地还是给了元力集团呢？